好，下边开始学习，春秋大刀。第一个动作，也就是第一个歌诀，第一句话叫"关胜提刀上灞桥"。这脚提起来，踢这个刀钻，然后踢起来，震脚，提刀。 然后上步，好，这是第一句歌诀，两个动作。好，下边我把这第一句"关胜提刀上灞桥"这两个动作再做一下，震脚提刀。 拉出来像，太极拳套路里边的单边一样，弓步，然后上步撩刀，这个撩刀要结合裆腰劲儿，啪，向上撩，叫"关胜提刀上灞桥"。